总统马英九7月1号参加中美洲友邦巴拿马新任总统瓦瑞拉的就职典礼，和代表美国出席的国务卿凯瑞三度交谈，两个人谈起 TPP、 世界杯等话题，互动自然友善。那我一方面感谢他我们这次出访会在旧金山跟两次经过夏威夷，他们都有做很妥适的安排，做到安全便利跟尊严。其次呢，就是谈到美国跟我们就 TPP 相关的这些议题呢，正在紧密的协商这个双边的投资协定，希望在这方面能够有所进展那基本上，那么他也觉得我们要继续来努力。巴拿马总统的就职典礼，马总统被安排坐在首排元首区第一排第四个位子，两旁分别坐着萨尔瓦多和瓜地马拉两个邦交国的总统，美国国务卿凯瑞则坐在马总统后方。这是马总统继去年3月参加教宗就职典礼和美国副总统拜登打招呼后，再度与美方高层官员互动。就职典礼结束后，马总统换上卡其色便装，前往参观巴拿马运河。他借着和媒体参叙的机会，再度为政府目前力推的自由经济示范区发声。我们现在做的自由经济示范区呢，其实就是一种这个升级版的加工出口区，目的呢就是吸引比较附加价值高的产业。我们现在台湾最大的问题就是我们附加价值不够高，所以我们现在要走的一个就是调整结构，增加价值，同时呢也能够扩大我们这个自由贸易协定，使得我们的产品出去的时候竞争能够减少这个阻碍。马总统表示，自由经济示范区无关党派和统独，希望做出成果之后推广到各个县市，增加台湾的竞争力。